是不是你夏天的尴尬瞬间？5个夏日必备清凉好物，让你从头凉到脚，高温不怕热。要不是靠它们，我天天户外高温拍真的会化。首先是这个泰国的空调粉，一定要给我锁住，真的凉迷糊了。你就把这个空调粉铺在脖子上、腋下、胸口，还有容易出汗的位置。夏天爱穿牛仔裤的，你就涂在腿上，它还能带走一些汗味，凉感很久，你走路都带风。它呢还是自带香味的，天再热你都是香香的。这一大罐还不到10块钱，你就酷酷用吧。还有这个干发空调喷雾，那些爱豆们在舞台上狂跳不出汗，就是因为这个。像我每次在夏天烈日下去音乐节，哪怕蹦跶个4、5个小时，都能让头发保持清爽又蓬松。它喷出来一整个就是头清凉心飞扬，就感觉你头顶上有台空调在吹，无论怎么热，你的高颅顶都不会塌。这个真的一整个爱住。这个手持小空调，我看谁还没有。在酷暑的户外你都能冻麻了。它吹在皮肤上呢，就像冷气一样，真的秒秒钟快速降温。而且你人不怎么热了，你的妆也不怎么花了。你夏天逛迪士尼、环球啥的，这个简直就是量身定制。它还能当手机支架、小型加湿器。发明这种能喷冰雾小风扇的人，简直配享太妙。我朋友那天跑马拉松，就给他用了1次这个臭脚粉，一个臭脚的男生都惊呆了，真的没味了。它还能吸汗，一整天下来脚都是干干爽爽。有了它，真的可以随时随地的安心脱鞋了。穿鞋前呢，就倒一袋在鞋子里，把它摇均匀后呢，就可以穿鞋出门了。最后就是这个酷爽控油的皇后水，它的这种喷雾头简直就是液体吸油纸，它里面呢是有薄荷精油的，一喷上脸瞬间激活皮肤，脸呢也不咋油了，皮肤都变得平滑细腻了很多。在外面呢，我就带这个小的，喷在身上，哇，真的太凉爽了，还能舒缓这种大太阳的灼热。夏天这个就是提神醒脑必备，油皮姐妹你真的会爱爆。姐妹们，咱就是说这5个玩意儿，就是一整个快活过夏天。